老人农民福利津贴暂行条例第四条及第六条条文修正通过。朝野关注的老农津贴修正案二号在立法院三读拍板通过，明年元旦起将从津贴的6000块加码到7000元，并且从民国102年起新增的20000多名老农将依法排付，预期低于1500人。八项这个社福津贴所做的排付一样，我们对于这个农民所拥有的这个不动产，我们在多一项这个排付。不过时间回到蓝绿表决前，国民党立委在议场内协商了一整个上午，休息时间连柿子都搬上桌解馋，实在是为了拟定新的排付版本伤透脑筋。最后终于传出退让空间，农民若年所得超过50万元，拥有的农地、农舍以及房地产的公告限值在500万以上才排付，并且新增弹书，也就是农民自身居住的房屋可以先扣除400万元的额度。眼看政策临时转弯，绿营也穷追猛打。为什么整个一个简单的表决拖到12点才开始呢？第一个，国民党内部严重矛盾。三读条文已经宣读完毕，请问会有要做文字修？选前41天，老农津贴加码拍板，多了1000块大钞。但仔细看这个画面，立法院长定案前，国民党农业县立委还冲上前去抢议事锤，试图阻挡。这样的法案强势通过，能不能为执政党加分，就看农民这一票。三立新闻邱淑媛、陈立国 SNG 小组采访报道。